球好球！扛好啊，就这样卡，扛好。就这样卡，就是这样卡。直接整个压爆。5、4、3、2、1。干，他没有打到板，所以没有算。这个算打板就24秒重来。打板24秒。怎么了？这个哨太偏了。怎么？怎么了？好球好球！他自己。左右，go！是可以掉，一掉球他们就冲过来，他们一堆同类的超冲。有了！我是。又怎样？那是什么？那什么意思？攻击犯规。看，我们99号超高，那种谢龙炮。许荣芳。那个王振祥，我知道，他名字没有记。他学吧。他考研大2下开始补习。曹毅大2下。现在大4才开始。我们用的球怎么会这么烂？烂的球啊！我后来发现，我们高中打的都是室内球，所以到这种球真的是抓起来超不顺。室内球是整个会很黏，超黏手，这个很容易掉。防守！上中环，里面一招，右比开，上中！稳的。没有，我们后面的防守都有防住，他们攻不太进。他们攻不太进。顶不掉啊！好几步。走了，买饭。刚刚应该撞上去，该撞上去了，不用闪，就直接撞，反正他们裁判其实吹得蛮明白的。看一下，出！哎，下面，打架！哎，然后要加快，一节10分钟不停表。对啊，其实10分钟不停表他很多。
干打拼秒我会累死。但是至少真正才有替补这个东西，对吧？因为你打40分钟不停表，替补根本上不了多久。而且有停表才有办法用。怎么会有一个大空档？冲了，小心！慢，已经慢了。好球！看得好像不是很清楚。回防！别犯规！记有没到？哇，他先爆。我发现藤彦的那个撞人的那个频率很少，就是他是会有点，他会穿你的那个，他会穿漏洞，可是他不撞人，他不会靠低位啊。像严重也随便低位就把人家撞，他钻不开，他根本不会去撞。对，其实我的打法是完全是在里面。对吧？如果是以你的这种低位打，可是你的运球进攻是3号位。对啊。而我会打低位的话，你就是4、5号位。那可能你比较矮，你再高一点会更好。其实我再高10公分就可以打。你就绝对是进去啊。对啊。我180可能就可以勉强打4号了。他走步了吧？对，都讲拉人。进攻很大。哇！结果是我们拉人。有卡！走卡！哎，这是谁哎，叫什么？没进啊！你看，超硬，根本就进不去。好球！他感觉是 C 队的料，C 队后。好球！防好！好球！抓住！哎呀，我的球啊，没有看球。我给你哦。抓住！啊，没篮板，抓起来！我的篮板！我没有篮板！我被抢了4个篮板！踩线！那20也太粗了，超大！我们刚掉4个进攻篮板呢。这可以算是我们化材系的最大问题。我们新生杯就是篮板根本没有篮板。不是，我们太瘦了。对啊，我们的190公分瘦到比刘伯承还要瘦。刘伯承已经很瘦了，然后跳会这样跳。然后我们撞的时候在打后卫。游宗彦的抢篮板方式是，然后把球往上拨出去。还攻错边，是谁？姜伟，姜伟是他要我把他挡下来，他往回跑，我把他挡下来。姜伟攻错边，我要把他挡下来，你知道吗？我就要传球给我，然后我再往这边，我就说打错边了。他拿到球就想冲了，他超凶的，他抢进攻篮板往回冲。没有，我把他挡下来。对，是
这边有一个严重严重第四节了，第四节了第四节了啊？第四节了，